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 Newsbrows 新闻播报。据 DW 报道，乌克兰首都基辅夜间遭到俄罗斯新一轮无人机和弹道导弹的密集袭击，多栋居民楼遭到打击，导致至少5人受伤，并在市内多处引发火灾，其中包括基辅市中心一家酒店的屋顶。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收到有关可能发生重大袭击的情报后，提前结束了在都柏林的访问行程。报道还指出，美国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 CSIS 发布的一项最新研究显示，自2022年2月战争爆发以来，俄乌双方士兵的伤亡总数已突破200万这一惨烈里程碑。研究估计，俄军伤亡人数约为140万，其中40万至45万人死亡，而乌军伤亡人数在52.5万至62.5万之间，其中12.5万至15万人死亡。值得注意的是，无人机已在战争中占据主导地位。有估计显示，俄军超过90%的伤亡由无人机袭击造成，而非直接的人员交火。近期，乌克兰利用其自主研发的远程无人机，频繁袭击俄罗斯境内的炼油厂及军事设施，导致俄方大范围的燃料短缺。而本次俄罗斯对基辅的报复性袭击，正是在这一背景下发生。据 NHK 报道，受梅雨锋面和低气压影响，日本九州北部地区持续被发达的雨云覆盖。自7月2日午夜至凌晨3时许，该地区陆续出现线状降水带，其中长崎县西海市在凌晨0时20分前的1小时内，降雨量达到了84.5毫雨。鉴于灾情严重，日本国土交通省发布了5级警戒中最高等级的5级泛滥特别警报，呼吁民众保持最大程度的警惕。气象台也陆续对福冈县、佐贺县、长崎县、大分县和熊本县的部分地区发布了出现线状降水带的气象防灾快报。目前，雨云正在向九州南部转移，局部地区可能会出现伴有雷电的短时强降雨。NHK 和气象台提醒民众，除继续对九州北部的大雨保持警戒外，也务必高度警惕九州南部低洼地区淹水、河川水位上涨以及泥石流等次生灾害。据雅虎新闻报道，伊朗国营电视台于7月1日报道称，一艘外籍集装箱船因偏离伊朗指定的官方航线航行，误入浅水区，而导致在霍尔木兹海峡搁浅。伊朗革命卫队海军强调，在波斯湾航行时，若脱离指定航线，可能会带来不可挽回的后果。外界分析认为，伊朗此举旨在展示其对霍尔木兹海峡的实际控制权。作为全球约1/5石油和天然气运输的交通要道，霍尔木兹海峡一直被伊朗视为重要的外交筹码。与此同时，在卡塔尔多哈，旨在永久结束与伊朗战争的和平谈判已经启动。美国中东特使史蒂夫·威特科夫、前总统特朗普的女婿贾里德·库什纳，以及伊朗首席谈判代表卡泽姆·加里巴巴迪等人已抵哈。据地区官员透露，外交官们已于1日展开工作及磋商。尽管各方正努力达成协议，但由于在海峡控制权及黎巴嫩等关键问题上依然存在巨大分歧，谈判前景仍面临挑战。根据泰报泰桑子报道，芬兰外交部日前在赫尔辛基召见了中国驻芬兰临时代办，就芬兰驻北京大使馆举办的彩虹路跑活动遭到中国公安多次骚扰与威胁一事，表达高度关切与抗议。此起风波源于芬兰驻华大使馆在5月28日发起的彩虹路跑，旨在响应推广性别包容的北京多元周。然而，
活动前，芬兰外交官与中籍雇员便接获自称警察的恐吓电话，要求取消活动。路跑当天，中方更派出大批警力封锁路段，并派遣便衣警员近距离尾随跟拍。外交界人士批评中方的干预行为，已严重侵犯维也纳外交关系公约对使馆活动与外交豁免权的保障。除了路跑活动受阻，当周北京还发生2名受邀的欧洲变装皇后在饭店房间内遭公安扣留盘查长达7个小时的事件。此外，法国文化中心及德国歌德学院等欧盟国家相关机构举办的同志题材电影放映活动，也接连因中国警方到场登记观众身份或施压而临时取消。人权观察组织指出，这一系列打压动作凸显出中国当局对性别多元议题的高度敏感，正进一步限缩同志社群的活动空间。根据朝日新闻报道，竞选接替今年末卸任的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职位的国际原子能机构 IAEA 总干事拉斐尔·格罗西，在接受该报采访时表示，联合国需要一位积极推动改革的秘书长，并表达了致力于提高联合国效率的意愿。尽管在特朗普政府统治下，美国几乎停发了对联合国的会费，但格罗西坚称自己与美国的关系非常良好。除格罗西外，目前还有5人加入了次期联合国秘书长的角逐，包括智利前总统巴切莱特、联合国贸易与发展会议总干事格林斯潘等。如果巴切莱特或格林斯潘当选，将诞生联合国历史上首位女性秘书长。格罗西在谈到与其他候选人的不同时指出，自己在 IAEA 任内曾亲自应对过乌克兰危机、中东局势、朝鲜问题以及日本福岛第一核电站处理水排放等一系列重大现实挑战。他强调，自己直接参与了与各国领导人的协商，并提供了具体解决方案。这些广泛的实务经验将为领导联合国奠定坚实。以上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谢谢您的收看，下期视频再见。